开高，开高，开高！黄鱼还是黄鳃啊？黄鱼外也咪咪头，哎呀，越秀流不是？我不知道越秀。黄鱼，双飞黄鱼，哈哈哈哈！这个厉害的呀！双飞黄鱼，这是嘞，加了丢50米嘛。我50米丢底嘛的，我就讲我不记。我也50米哎，钓小黄鳃，你50米双飞黄鱼啊，哈哈，这个脑壳亮不亮差多少？这脑壳我起码黑满了，我们这个脑壳。哎呀，这条大嘞！黄鱼、鲢鱼、黄鳃，三个人3种货色。你也是钓的？是呀。钓起来挺厉害的。来了来了。黄鱼，黄鱼。黄鳃。我那是黄鱼。黄鱼，到底嘛，大部分都是黄鳃。黄鱼能有几条？太不是黄鱼了。偶尔一条呀。我钓下来。我50多米的，56米。啊，看见吧，黄鱼吧？黄鱼哦，可以的。Good morning, Good morning。沙菜高2根，走起。哦，是啥鱼啊？黄鳃，黄鱼啊。嗯。挂住了没？拉扯。哦，这条黄鱼的。放这里放条。把鱼解出来，鱼解出来。放。也是黄的。我咬了好几口了，一口都没咬进去。那山哦。这边有一条啊，技术这么好啊！一下来一条，一下来一条啊！那是干净的。不知道。
啊？我51。这条可以哦。79。6两了。这条鱼才6两。啊。你这什么颜色哦？ 6两鱼才不是。这条鱼嘛，最起码8两，才6两。哦，可以吗？偷偷摸摸又一条。偷偷摸摸又一条。哦，箱子装不下了。塞两，塞两，塞两了。哎呀呀，偷偷摸摸钓大货的，啊，偷偷摸摸钓大货的。哦，哎，钩子勾到哪里去了？1斤多，1斤多。撤退回家，回家。收摊。哎，收台，大货又搞了2条了啊！这刚刚钓的这2条大货啊！刚刚钓的我哦，1斤重的2条。哎，我们的哦，塞带2袋，我们不多。哦，冰都加买的。撤退嘞，兄弟们！老少钓了几条？哦，10多条。几十斤？你一共有？一共80条有吧？有的哦，他们100条都多嘞。哦，买一下，买那么的100条早就多嘞。无论类鱼多不多，反正你这个黄鱼100条肯定是多的。哎，回家，哎，整个船都是沙财。啊，这个下次谁的？领导的。哎，哎呀，我的妈哎！哎呀，当心啊！看多嘞。哎，一箱。那，卖给他，你卖给他好了。啊，客人要卖是吧？哎，好。拉过去，你拉过去，你给他慢慢钓好了。你不买过？我这没。也不少。大家伙好几条。这几个好看。哎，这家伙这种叫上来，那手又是蛇来我。哎，这没看见。
我看你听说一光天，我看你，应该是冷飞的啦。那这个龙煮的了。嗯，我那龙还快到了你，弄到还难管弄。蛮多的，我是觉得。啊，那么小，那大龙整整起上不挺好，好吃。二道龙啊？哦，那个龙。打破啊！钓了这么多啊，30多斤鱼啊，应该30多斤鱼啊，再钓油放过去啊，爆了。带5两的，再放货哦。打包完成啊，打包完成6箱，6个包裹啊，马上寄出啊，马上寄出6个包裹，好嘞啊，休息嘞，明天出发啊，今天有风休息1天。好了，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啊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拜拜。Hello，兄弟们啊，我们来钓鱼了，黄鱼啊，今天24啊。尾来了啊，30两啊！都钓住了。哎，189斤得看见。18也有啊。哎，有后天，咱俩们只会勾的，就没有这条最起码3两半嘞，就能4两，那都能。哦啊，这条大，这条半斤左右，4两半以上这条。那今天啊。够飞了，够飞了啊！第一尾啊！对了，我们两个就不行，下去了，我们都在前面。都是。到这里走了。好，又来了，哎呀，长一条。大鱼还在钓50米，50、51啊。啊，你不收起来，那肯定要挂了。不要抽筋。多大？啊，可以，35两的，35。
这都猜出来了。哎呀，把冰啊，把全部腾过来，来呀！可以，拜金。拜金没有的。拜金没有他。没有，3两。4两肯定有的，拜。哪只钩子上一条鱼啊？哪个钩子？我是正。你的钩子我挂外面，肯定是被你收上来猜住的，不可能是我的鱼，我没感觉到咬口。哎，这个是挂外面的，哎。欧的 K， 欧的 K， 可以哦，4两肯定有的，这条有点黄嘞，刚才这是白的。哦，这里大嘞，放多的。爱礁的大，哎，没有咬中。哎。瓜已经多了哟。哦，已经多这个瓜。前面有啊，前面有。哦，这么小。哦，这条还可以。这条还可以。我两条双飞嘞，双飞嘞。双飞。双飞了嘞。双飞的嘞。刚才那个是多少？不多呀。我们这边。是不是拉线？我放线。有鱼就好。对。来干了啊！阿飞哥今天不飞了。来了。太小了，很小。你拉了干嘛的？爱心才有的吗？我天！我也不能吃。加油啊！这里不小，一条船钓个数。我还不喜欢这么的。都好大。这条。哦，这个大。哦，都是8斤以上的啊。3位观鸟，这里一条鱼啊，哇，这里2条。来，收起来送来。这个运气，收起来。这个运气好呀。
哎，我们没有。接受不了这种。现在，对呀，我搞的都中，哎呀我的娘哎！全部中了，没了。全部中鱼。终于这里一条，前面一条啊！啊，狂了！你也中啦？我也中了。哎呀，这边也中。哎，一条。这么小。哎呀，你也中！全中了。全中！这边也中，这边也中。双飞了，大姐双飞，双飞，老板，老大，另外只有老大和德兴会双飞的，我们不会的。我必须的。啊，有什么？哦，双飞！我这还在水下面呢。你这还没拿到，你懂吗？那你跑掉了。越是抽烟的时候会摇头。南方人真啊，上货！我这还在搅啊，还有10米。上货！跳！这条真不会跑了吧？这条真被我逮住了吧？这才一打出桂冠，表现的快呀！全都上。这就不得了哎！你们啊，哇塞！你下来。
好，钓啊！开钩啦！开钩！啊，今天又是新手了，他全是新手，连盖子都不会用。不知道今天能钓几条鱼啊？连盖子都不会用的啊！刚才不是跟你说过了，先别打开，收的太紧了，你不要打不开的，你打开了这样打开，哎，再摇。我跟你放了，你再放，哎，摇起来。杆子都不会用啊，这怎么搞？收起来，现在收起来，别放啊，放了我会收的啊。啊。放26米。下雨啊，今天又是一个下雨天。啊，鱼探显示鱼很多啊。这边的咬我，我第一个中枪。稍稍看一下，下菜了。鲈鱼。啊，地尾。来了。啥子啊？到底了，小鲈了。鲈鱼又中啦！狂拉了啊，箱子掉满。没关系，有鱼，1斤多。啊！哎呀，操一下哦！2条。1条，这条蛮大的。过来！哎，这条还可以哦。塞进。对。踩住。
配钓嘛，好像的。啊，配钓啊，鲈鱼啊。哦，这条还可以，4、5斤。搓头，搓头，搓头，搓头哎！你不要搓尾巴哎！哎，对了。哎，好。哎，那我干的干死了。好难收工。玩一下切头锅啊，30克的粉红，这30克的粉红，我以为挂起来了。哎，都是鱼啊，都是鱼。啊！动起来，不动它又不是的。模仿小鱼嘛。哇！哎，咔漂亮哦。对。那。
一等我进，真老子。这次看这个我的头。下班嘞啊！下次装满回家了哟。不要掉了嘛，好，都掉到不想掉了。我里面不敢。走了，东西整理好。哎呦，哎呀，买了没？哦吼吼吼吼！到家了啊！哎，冰箱都抬不动了呢，就3个人抬都抬不动。3个大男人一点力都没有。3个人抬一个，下次还抬不动。3个大男人干。哦，对。好了啊，回家。我们2个人100多斤啊，基本上每个人60、70斤、50、60斤、50斤都有的啊。好了，回家。个头有点小，数量很多。钓油拉到不想钓了啊，有的几个都用柴了，回来了哦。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啊，感谢观看，拜拜，再见，下期见哦。